开着小房车和唐在草原上行驶了24天，一路北上。我们今天是到了海拉尔。海拉尔是呼伦贝尔的中心城市，而且交通方便，从各个不同城市的列车都可以到达海拉尔站。乘坐飞机到呼伦贝尔也要在海拉尔的东山机场落地，所以到呼伦贝尔旅游都要先到海拉尔。从海拉尔出发，差不多30多分钟左右就可以看到大草原。驻车在海拉尔，傍晚我们散步，经过萨哈尔桥，桥梁名字引用于成吉思汗的弟弟哈萨尔。哈萨尔大桥横跨伊米河，是内蒙古地区首座高塔大跨度斜拉桥。跨过大桥700-800米就到了海拉尔古城，也就是呼伦贝尔古城了。这是2008年开始还原的，如今结合商业街的形式，成为海拉尔市内的一大游览区。海拉尔这个城市很有意思，随处可以看到拿着浮尘甩来甩去的人们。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城市的小飞虫子那么多。蚊子小耳朵多呀？我就看他们每人拿一个。都两个的样。最美草原古城万家灯火暖街，很适合在5点之后到这里逛一逛，还有很多小吃可以品尝。从古城出来，我们准备去成吉思汗广场，经中央桥。中央桥原名兴安桥，是96年在旧桥的基础上进行扩建的，因为位于海拉尔市中心而得名叫中央桥。成吉思汗广场也是呼伦贝尔市海拉尔区的标志性建筑之一。广场上很热闹，唱歌的、跳舞的，各种娱乐的人们，还有小朋友们在演出。我一直以为海拉尔是个小地方，以为全是草原。来到这里，我才发现错了，原来城区也很大，和其他大城市一样。如果你来呼伦贝尔大草原，在海拉尔中转的间隙，不妨也在街头巷尾逛上一圈。